大家好，我是董云帝，本期给大家带来好听的歌曲《默》。这首歌旋律简单干净，其最大的特点就是入味和走心。主歌部分的低吟浅唱，营造出丰富的情感特征，扎实又富有磁性的嗓音，具有一种粘性，将听者的情绪牢牢粘在作品的意境里。忍不住化身一条固执的鱼，你这样的独自游到底。年少时候前尘发过的誓，沉默地沉默在深海里，重温几次，结局还是失去你。我被爱判处终身孤寂，不还手，不分手。一下画不完的圆，心间填不满的旋律在默的基调中保持一种情绪的节制，副歌短短几小节的由抑到扬，再由扬到抑，寥寥几笔却很好的体现出圆与结的穿越与交错。
好了，听完这首歌感觉怎样呢？如果喜欢我带来的歌曲，请多多关注转发，还要记得点赞哦，谢谢。